特斯拉汽车公司周三雄心勃勃地宣布，他们将会提前两年达到产量目标。该公告中包括远逊于预期的 2.823 亿美元的亏损，以及在当天早些时候，两位制造部重要的高管的计划离职。而当特斯拉证实生产部副总裁格雷格赖肖与制造部副总裁乔西恩塞因将要离开帕洛阿尔托公司的时候，股价暴跌。这一消息让投资者们感到不安，这使得特斯拉的股价在日常交易中大幅下跌，股价下跌 9.76 美元，跌幅为 4.2%， 收于 222.56 美元。但是在产量改变后，结果显示尾盘交易中股价上涨 5% 至 234.20 美元。特斯拉最初设定的目标日期为到2020年，将汽车销量提升至50万辆，但现在公司计划在2018年年底之前达到这个数量。特斯拉的首席执行官与首席财务官在致客户与股东的一封信中这样写道：鉴于我们将生产量提高至50万辆的计划，本质上是在之前的计划之上翻倍增长，我们将重新评估资本支出的水平，但是预计将会比公司此前预期的2016年15亿美元的支出高出 50%。这自然将会影响到我们在今年获得正向现金流的能力，但鉴于对 Model 3的需求，符合这种需求的投资对于特斯拉来说是最好的长期决定。特斯拉的首席执行官伊隆·马斯克同样对产量变化表示，特斯拉一心想要成为全球最好的制造商。到目前为止，我们在产品设计与技术方面已经做得很好，关键是在未来，我们也要实现成为制造业的领袖。第一季度的产量并不理想，总计为15510辆，低于预期是因为零件短缺以及 Model X 的生产小故障。这样大胆的变动只会给其生产体系进一步的带来压力。就目前而言，投资者们与客户只能坐等，看看特斯拉是否能够完成他们给自己特定的挑战。我是希勒斯塔斯金娜，这就是今天的新闻回顾。明天路易斯麦考利将会为您带来更多精彩内容。再见。Goodbye.